再来前台接待处的风水，第一段你自己看啊。然后再来第一点，他说配合经营者的命理条件，这个不用配合了，不用配合你的命。你看第二段，他说前台的布置要配合要配合企业经营者的不好意思啊，要配合企业经营者年命哦，然后怎么坐向方位、地理环境以及从事行业等的综合布局。你如果真的这样子配合这些，我都不相信你要布局得出来。哦，当客人进到客厅堂时，有种说不出的亲切感，这样的布局才是成功的。年命、坐向、方位，这都不用管它。哦，你如果这个冲突，那你怎么设计啊？好，再来确定前台的风格。哦，这你自己看。前台设计要时尚。哦，这都你自己看，这跟风水比较没有关系的。哦，再来54页，54页第二段这边，前台属于明堂区，这个不对。前台不是属于明堂区啊，明堂区我们讲过，明堂是指你房子啊，房子从外这样看出去，向外看出去，比如你的大门在这边嘛，你这样看出去45度，这才是属于你的明堂。你房子里面就不叫明堂了哈，所以前台属于明堂区就不对哈，前台还在你屋内啊。好，其他你自己看哈。第四个，前台不可正对电梯。啊，这个也不一定啊。他说，因为电梯上上下下一开一合，扰乱了本来稳定的气场，接纳到不好的煞气，同时也容易分散员工的精力，从而会影响到公司的运势。来，我问你一个问题哈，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比如说这间是公司，那它的门可能开这样子嘛，中间开门。好，然后假设这边是电梯，电梯在这边哈，好，那一般公司它都会有空调，所以一般公司它会开这个门吗？一般公司都不会开啊，好，一般都是用电动门，或者是用推的，好拉的那一种，然后人进出的时候才会开，对不对？所以你这个门，公司的门，公司的大门，它开的时间有多少？这种是公寓里面的，大楼里面的，因为它有电梯嘛哈，一天里面它开的时间有多少？再来，这个电梯上上下下开门，它一定是到这楼层，它门才会开嘛。它如果人家是要到别楼层的，它就不会开门嘛，对不对？好，那这两个同时开的几率，在一天内有多少？有几分钟？对不对？你应该算嘛，就很少嘛，对不对？好，那你如果说我这边开，但电梯这边是关的，这样会不会影响？不会啊。那我电梯这边开，但是我这边是关的，会不会影响？也不会啊。你要两个同时开的时候才会有影响。电梯门打开，它那个气会有影响没有错，因为它那个电梯上上下下，它会带动气流。但是你要你这边的同时开啊，而且你还要考虑它这边的距离。距离远的话，那两边同时开也没关系啊。哦，所以这个不是这样子论哈，不是像课本这样论的哈。那他说，若公司大门门向不好，面对电梯无可避免，在前台处设置一个流动的水井或鱼缸，因为水能转化磁场，将衰气转为旺气。这个没有那么简单，水可以将衰气转为旺气没有错，但是他不懂这原理。这个我们上一那期讲的很多，我花了10几个小时讲这水人真机，为什么水可以把衰气转成旺气？这个老实讲，外面别派的都不懂，
我敢讲说他们都不懂这原理。哦，他们只是说我会懂，知道说好像可以把帅气转旺气，但他不懂怎么转。哦，而且这是有条件的，你摆这样子没有用。因为我为什么敢说他们不懂？因为你摆这样子根本就没有用。那个水要多大，距离要多远多近，还有那水是要活水、死水，水要多深多宽，那个都有条件的。你摆一个鱼缸，那个没有用，那保证没有用。哦，所以我敢说他们不懂水的定义，就是这样子。然后对公司整体发展有正面的帮助。再来第5个，前台与大门的距离，这个你自己看了第6个，前台即凌乱的摆设，那个凌应该写错了，应该是2点而不是3点他说前台若有太过凌乱的摆设，会显得整个公司制度乱无章法。再来门厅也不宜有镜子往外照射。他说有的公司在门厅设置镜子，虽代表明镜高悬，可吸纳吉气，排除煞气，这也没有用，没有这种讲法。镜子它没有什么吸纳吉气、排除煞气的作用。镜子它就是反射的作用而已，镜子不会吸气也不会排气你不相信你拿吹风机去吹它，拿电风扇去吹它，看它会不会吸气，会不会排气。再来第55页小型公司的前台设计，这个也是你自己看的第8个，公司入口处设置屏风这些都没有什么大问题这你自己看其他的我们这节课先讲到这边。那我跟你们讲一个例子好了这个是我去帮一间那个，它算是公司跟店面，它是公司店面住家摆在一起了，那个也不算，应该不算店面了，公司跟住家。它就在台中，那应该是3楼还是3楼还是4楼？应该3楼的样子的3楼好像是3楼。它一楼就是办公的地方，二楼以上是住家，然后3楼是住家，然后前面是神明厅。好，那这个例子是这样子的，它是坐南向北的，几度我忘记了，几度要看资料，坐南向北的那我要跟你讲的是它的神位的故事它住家这个办公1楼办公区这边纳气不对然后住家的纳气也都不对，我都帮他们调整了那重点我要讲那个神位那边，它神位是这样子。这边是落地门，然后这边是墙壁嘛，这边是墙壁。好，那它的门从这边进来，内门从这边进来然后它的本来的神位是摆这边，这个比例我没有画得很正确了它的神位本来是摆这边，后来我去的时候它已经摆过这边，它这边筑了一道墙，然后摆在这边。它这是坐南向北的，几度我忘记了，我有记起来了，但是我现在忘记了，我记在本子上好，那它移过这边嘛，它移过这边，那我是最后才看那个神位，所以我就刚讲说，这神位摆这边不行，你这神位要摆这里。我就跟他讲，那时候我还不知道说他原本摆这边，
我说你的神位要摆这边，哦，摆这边的话不行。然后他这边还有一个壁刀，这边还有一个壁刀，哦，我说你摆这边，因为收坎气嘛，我就跟他讲说肾脏、膀胱、生殖系统、泌尿系统、血液方面疾病等等等嘛，哦，还有容易看到黑影什么的，我都跟他断嘛，结果都断得很准啊。他跟他老婆都有这些疾病，然后再来他有壁刀，所以会有车祸、意外、血光等等等。结果他说他神位移过来这边，发生了2次很严重的车祸，他的脚到现在都还受伤。我是没有看到，但是他自己跟我讲的。哦，他说那2次车祸差点全家，有一次差点全家掉入山来。哦，然后2次都很严重的车祸。好，然后他说他本来神位就摆这边，我说啊这样子你本来摆这边好好的，为什么要移过这边？他说他有请一个老师来看，那个老师说哦这个不能够面墙，神位不能够面墙壁，所以移过这边。因为神位后面不能没靠，所以逐一道墙，这个是没有错的哦。神位后面不能没靠，但是位置不对，他这样子虽然看出去。但是因为这个它是坐南向北嘛，所以它是收坎气。坎气的话就是1啊，1就是衰气啊，1、2、3、4，我说1、2、3、4衰气嘛。再来这边又有壁刀嘛，所以就会像我刚刚讲的那些嘛。那果然都发生了哦。那后来他听我讲之后，马上搬过这边。搬过来之后，好像隔2、3天，他就跟我用LINE跟我讲说他。有一笔讲了2、3年都讲不成的那个订单，突然就成了。他是在做那一种洒水系统的那一种，就是那什么，不是那种消防的那种，就是那种庭院有没有？庭院浇花浇树的那种洒水那种系统的那种零件还是什么？哦，他说有一笔大单子吧，讲了2、3年讲不成，他移过去，就讲成了。然后再来每个月业绩都成长2、3成，哦，他很开心啊，他一直传赖给我，一直跟我道谢啊，哦，然后座位什么还没有调啊，马上就谈成，神位移过去就谈成了。然后他也说他本来在这边好好的，生意也不错，哦，生意也比神位摆这边时候好很多，也没有发生什么事情，移过去之后。就发生事情，但是他也没想到说是因为神位移过去的关系啦，因为他也不懂。哦，那神位摆这样子当然也有缺点，就是不能看出去。哦，不能看出去，前土位有点受阻。但是以这边跟这边两相比较的话，哦，在这边好很多，因为它是收旺气，收8，虽然看不出去，它收8，但至少不会有壁刀，也不会有收衰气。那他在这边虽然可以看出去，但是看出去没有用，看出去看出壁刀啊，然后收衰气啊，哦，所以神位尽量是可以看出去为主，但是有些就是没有那个条件，哦，这个例子哈，是我去帮台中一个那个住家兼公司的一个例子的哈。好，那我们就先讲到这边好了哈，下一节课我们再从那个